参见老公，祝老公天天当新郎，夜夜换新娘，全国各地都是野婆娘。你又要干什么？最近手头有点紧，要多少100、200不嫌少，3000、5000不嫌多。微信还是支付宝？微信。再见我的爱。微信支付收款1万元。滚吧！好嘞。哎呦我的妈！